Yeah. Please tell me that I can't, that I won't, that I'll fail, that I'll never make it out, yeah. Please tell me all the bad, never good, fill my head full of every single doubt, yeah. Please say any negative thoughts, I pop off when I hear people say I cannot. I get off to the thought of proving everyone wrong, I won't stop to the top, so you better back off and get lost. 大家好，我叫静，目前是驾驶眼前这台白色99年 K8 4门的，在我手上已经开了将近大概11年，改装费用前后累积上来应该也将近100万。那你当初怎么会想要买这台车？当初会购买这台车是因为很多朋友都说奇美的 CP 值很高，零件入手比较简单，比较便宜好找。因为加上本身第一台车是开3年的，没有玩过奇美的，所以后来才去找这一台 K8 回来改。这台车有改装什么跟原厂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吗？这一颗引擎目前都是全部锻造，包含改超凸轮轴啊、气门啊、加大弹簧、胎帽那些，还有锻造活塞点杆都有改。当初改装涡轮的时候，你怎么会想要装我们台湾的自有品牌 JP Turbo 这个品牌？本身从改涡轮到现在，我也用过将近3-4颗涡轮了。后来因为因缘际会之下，想说要做锻造引擎，老板就跟我推荐说有 JP 这个品牌，价格也不会很贵，我想要的东西都有，例如滚珠啊、2次进气、锻造叶片这些，比我自己再去花那些钱去做锻造叶片还来得相对的低，所以装上去都还蛮满意的。对，你装上 JP Turbo 之后，跟你在开原厂的车开起来有没有哪里你觉得特别的有感觉，特别不一样？这颗涡轮让我使用起来，我是觉得它的尾速、提速的力道比我之前所用过的涡轮都来得更好，差别蛮大的。你觉得台湾现在的改装市场，你有什么看法吗？像我们这种老车，不比现在的车都比较科技比较进步，他们那些都是写个电脑啊，就非常的有感觉。那像我们这种就是要一步一步这样一直改上去，玩车在台湾也蛮辛苦的，很不友善。你如果这样子玩的话，它装起来其实会比较有成就感吧？一定会啊！当你想着说我只是一台可能在外面人家讲可能价格几万块的车子，可是遇到现在动不动都80、90、100多万的那种性能车来讲，我可以用这种车跑赢他们，那种成就感非常的特别啊。